因为我偷了很多的薪水在时候的时候，我工作的每一个时刻就是为了时候而。我经过了那个中国馆，然后过去的在我们每个馆就在这边，所以我们那个白天的时间呢，一大早基本上都在馆里。中国馆是我觉得是唯一的，就是第一。 My name is Peter Cuthbert. I'm from the United States. I've been in China for over 20 years. 我中文名字是裴文德，我是美国人。 我当时在世博，我是我负责我们那个就是礼宾啊。 那个接待方面呢，因为我会说中文，而且在中国的时间比较长，所以就是我就开始负责这一方面的。我92年是我第一次来中国，当时我是大学生啊，很多人当时很多人不知道中国是什么样的，而且我比较年轻的，所以想哎呀，我也去看看中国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国家。 来了中国，开始学习中文，学到一定的水平，就是中文变成了我，可以靠中文吃饭的一个工具，而且很多人要住中国，我很幸运了，就是接上中国的那个发展，跟我老婆和我太太已经有19年了，当时我在南京，我大概2000年我来上海，那个时候我们的。 我吃爱情故事就开始，虽然都知道，周末上海不要找 Peter 他，因为他在南京，那个时候大概有4个小时。硕博的时候，有高铁，那个是确实是快的，1个小时来往，那个是我感受到中国的那个发展是多么迅速，这么快。从那个硕博结束之后。 我就开始在那个建筑设计这个行业里面呢，有一点难受，因为还是有一定的回忆，所以我就是希望就是可以有一个机会，可以在过去看那个馆啊，就是我去的那些地方。世博的口号就是让生活的更好，对吧？城市让生活的更好，对吧？就是市民啊，还有来上海的那些旅游者。 到现在为止，他们可以分享就是当时那个投资的那些公共设施，所以我想那个确实就是城市就是让生活的更好，确实是这样子。I like Shanghai. Hello, who's in Shanghai?